薛小姐，薛小姐，听闻您跟姬少爷私定了终身，是这样吗？我记住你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我看到他们在一起，会如此的难受？啊，顾林，你，你难道对小雪？我对小雪，算了，没什么。 季勇这样招摇的小少爷，只会给薛雪,雪带来麻烦。我只是好心提醒，不想你被季勇盯上，会吃苦头的。想不到顾临也对小雪有那种心思。也对，像小雪这样的女孩，有谁不会喜欢呢？谢谢，你不用担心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各位来宾，各位记者。 大家好，我是星际未来公司的负责人。今天是我们公司首届产品发布会，请大家按照提示佩戴好 VR 眼镜。我操，又撞上了！竟然这么逼真，请诸位好好享受星际航行，感觉如何、啊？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开始？ 很在意来自于基勇的评价了呢。很不错，<laughs> 能让姬家的小少爷都说出“很不错”三个字，我想算是相当不错的成功吧。严格来说，从投资方面考量，这确实是一笔不错的生意。我不需要做任何事，就能拿回双倍的本金，还有薛小姐的陪伴。希望未来我们可以多多合作。 没有实际到账的生意都是零，这样盲目的信誓旦旦可不是好事哦。可我相信你，哪怕是个骗局。我们的星际旅途就先告一段落，请工作人员将眼镜收回。我想大家刚才已经体验了星际航行的美妙，不过我想告诉大家的是，这和我们真正的产品相比，这副眼镜能发挥出来的效果不到十分之一。 十分之一，怎么可能啊！吹牛也要吹的像一点呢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如果不相信的话，刚刚质疑的那几个人可以上来体验一番。我能看见队友的脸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太神奇了。这，这真的是全息游戏啊！这是游戏中的竞技场，五对五比赛，另外五个人是工作人员。 可以选择喜欢的职业，有法师、战士、牧师、术士、盗贼等。只要击败对手所有人，就算赢得胜利。<laughs> 好菜啊！哎，这弟弟可真的太丢人了，打个游戏都打不好。你喜欢什么职业？圣骑士。啊？为什么？一般不是喜欢高伤害的法师和盗贼吗？ 因为能保护想保护的人，你呢？我更喜欢牧师，因为牧师才是真正能掌握胜负的人。如果不是牧师，这个队伍早就团灭了。又砸了！等等等，您听我解释啊！住手！接着砸，别停！什么星际未来？ 这种破公司竟然敢占我结婚的场地！